本所员警日前执行取缔酒驾勤务，在中山路一段发现一名女子驾驶普通重型机车，未依规定佩戴口罩，且行车不稳，且有违反传染病防治法之余，遂上前拦停盘查身份，在女子胸前的黑色斜肩包内当场查获安非他命六包，总重1.58公克，吸食器两组，提拨管两支，警方待反锁侦办，全案依涉嫌违反毒品防治条例罪移送花莲地方检察署。